所以我有稍微做了一下功课，就是找一下台南有没有什么好吃的素食。然后我终于有找到一间，这间的 CP 值超高，因为啊，它是99元吃到饱。欢迎来到吃货场，我是春。哥哥。哦，今天啊，因为哥哥我们之前有提到嘛，就是他不爱吃肉，所以我有稍微做了一下功课，就是找一下台南有没有什么好吃的素食。然后我终于有找到一间，这间的 CP 值超高。怎么说？因为啊，它是99元吃到饱。哦。就是你只要一走进去，一个人头99元，然后你就全部都可以吃。这也太吸引了吧，这应该是 CP 值最高的，就算是荤食也没有办法做到这个境界。对，而且一般素食本来就比荤食贵，而且重点是哦，它这边还有停车场，然后我们大家就去来试试看这间99块吃到饱的素食自助餐，然后听说它的东西很丰富，我们大家就去试试看。迫不及待，好，Let's go。哎，这间有小小涨过一下，我最早之前看到是66，然后来我们要来之前，我在做一些功课，是88，就是要来69。可是其实我觉得还算合理嘛，因为66块号位也太多了，很多，而且东西选项很多，对，有刨冰、红茶、粉面、凉面，都可以随便吃的。好啦，那我们来试试看看。哦，我对刚刚他那个这个最有兴趣，因为他们自己做的。哦，我第一个也是假的，那你自己做的是吗？哦，好吃。那你这是什么？就是有点那个芋头馅。有吗？有点味道。哦，有一点，有一点。好吃，素食偏甜，正常。我都夹炸。对啊，我也是美啊。我很喜欢吃炸，炸香。炸香，你吃看。再我吃看它的手指。好吃。嗯。炸香真的是脆的。真的假的？我觉得卖相不好。我应该看起来是卖相，我吃起来是好吃。它做是好吃。哦。是不是大香菇是好吃的？大香菇，麦香菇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我来吃一下那个饭。好，这个饭呢是猪骨饭，就是白饭，然后加大香菇。对，你吃看好不好？因为我个人喜欢吃硬的饭。哦，你比较喜欢硬的。嗯，它的饭是有毅力的。我也喜欢比较硬的。我也吃它。那我来吃这个，他们这个炸排，另外一种。这个我也喜欢。那里面还有包玉米呀，很豆腐。我吃看看那种泡菜。哦，它好像是酸的那种。然后它也有，除了香菇，还有炸鸡在里面。哦，炸鸡好像很香。我听到那个它是就是一个那个脆脆的声音。好吃耶！这是我喜欢吃炸物的东西吧？它还有个这个炸物。哦，这是红萝卜那种。那个炸鸡真的好可以啊！真的很可以，好像薯条。必加，看菇类都必加。嗯，那我们今天把它吃一吃，再来去外面做个总结吧。耶，
吃完了，就是这间素香亭。香亭。好，你今天吃完有什么感觉？我觉得99块真的是太佛系了，老板要上天堂，老板不是，不是重点是你都吃炸的哎、欸，对，我很爱吃炸的。炸的好吃吗？炸的好吃，它的金针菇真的是，哎、欸，它的金针菇比薯条还好吃，超爽的。里面的还是很多汁，不会对对对干巴巴的，不会就是吃起来很柴这样，不会。对。然后它的白饭也煮得很强，比很多的饭店煮的还好吃，很加分。然后它除了这边除了饭啊，还会有寿司，对，然后还有凉面，对。其实整体这样子看起来，就是菜色很丰富又很好吃。哎、欸，而且它里面还有串冰可以吃。哦，对对对对，还有串冰。然后它的果酱啊，看起来就是自己做的。对。有什么草莓酱啊，桑葚酱。桑葚酱啊。哎、欸，我问一下，哎、欸，姐姐，你们的桑葚酱是自己做的吗？那个是葡萄酱，哦，是葡萄酱啊，是自己做的吗？对对对。草莓酱也是啊。哦、oh, okay. ，素葡萄，对，素葡萄，好厉害啊，很用心哎。好啦，那大家如果吃素的话，真的可以来这边，而且这边停车真的方便。都要推荐。对，啊，还有什么推荐的素食的话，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最后，如果喜欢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每周二、周四晚上8点准时上片，那 GoGo 的影片会准时在礼拜四，就是统一上片喽。好，我们下面见，拜拜。